另外，今仔日即林焕益为着即政府宣布讲要有条件来开放500,000的美国牛肉进口这件代志，今仔又完有争议。面对着即立委的质疑，即卫生署长柯文哲今仔表示，即莱克多巴胺会当有即10 ppb， 因会来找着即科学证据，有来照着即国际标准来做研究，开确定。早起，卫环委员会召开这个会议第一摆委员会，对行政院宣布有条件改禁三马精、莱克多巴胺，引发在野党立委炮灰批评。有立委怀疑，在无任何科学证明莱克多巴胺对人体无害之下，政府就宣布开放。之前所召开的专家会议根本是算计。有种就这么宣布啊！你依照科学的证据，这是吃肉不是吃药。没有到目前为止没有检验出来任何风险，对人体造成伤害。这么多年呢，在我的过程里面，我们也看过，还没有找到真正的一个说消费者中毒的一个个案报告。另外，姚立伟批评全世界1,100+国家对三马精、莱克多巴胺采取零检出的标准，加上国际食品发展委员会 COTEX 今年7月要再次召开莱克多巴胺对人体残留标准的讨论会议，为何台湾在会议进行的拍算以92年有国际巴金能红10 ppb 作为标准，是受到美国压力？你就已经做出了说我们要开放，而且要开放10 ppb。你是从何来的结论？我所有的国家里面，所有的先进国26个国家里面，以10 ppb 视为最小、最严谨的一个数字。那我们会用这个来做基础，来做一些讨论。在野党立委要求政府必须爱提出爱说服国人开放三马精的理由，也爱挂保证不被伤害人体健康。啊，若无被排毒，直直欢迎进行抵制，绝对不要让含有三马精的肉品进入台湾。记者综合报道。